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亲爱的大表姐。现在我和汤圆在承德兴农出差，其实我们是昨天下午来的，然后来了之后就开始紧锣密鼓的工作，尤其是汤女士昨天工作到深夜，睡觉了之后，今天早上反复跟我说太冷了，冻醒了。优雅永不过时。现在给他冻感冒，我俩住一个屋，我半夜几度蹬被，热的。现在是早晨8点多，但是阳光非常的强。我们在一个山里，我住的是一个木屋酒店，然后现在要从山上走下来去酒店的餐厅吃早餐，这没点毅力，这都来不了。早餐说啥也不吃，因为从我们睡觉的那个屋到这个餐厅真的是要上个山。看，就从这条路上去，上。我们不是住的这个房子，是在远处还往上。然后餐厅在这儿，汤女士在这儿，现在还挺暖和的，是吧？我穿羽绒服有点撑厚了，怪热的。她穿羽绒服，我穿的睡衣。睡衣。夏天的时候肯定特别舒服。这边是在建的别墅。你就到时候想一想，这些花都开了，看看都是绿绿的，这边一片绿色的草地。对，子枫和我们的摄像有地暖，有地暖，特别热。我这地也不暖，那你可能没开。有种恍然大明白的感觉。你俩回去，我俩就去了。有带线的都很相当可以啊，那好嘞，走，汤圆。高级的酒店都是拿端上来的，不是自助的。期待着搓手，我们早餐相当可以。用狗脚杯喝牛奶，表现出精彩人生。充满碳水的早餐，好开心呀！现在我们已经吃完早饭，准备回房间。洋洋昨天晚上我们出去吃饭，然后他特别尖，给自己买了个毛毛虫面包，然后就想今天早上就不起来吃饭，这样还可以多睡一会儿。结果早上醒了，发现，那个面包被昨天晚上子枫给吃了。然后他就祈求我们出来吃早饭，然后给他带上去。看，其实景色挺美的啊。迷路了。之前走是这条路，然后再从这儿上去。如果从这儿就上去的话，那不就是 B201 B211？咱们不是住在 B205 吗？提前上坡，这儿有点晒，我这脸可怕晒啊！我得赶紧回厨房晒。你们知道汤圆一天活得多糙吗？我在认识汤圆之前，我觉得我认识的所有女生里我活得最糙的一个。但是认识了汤圆之后，我发现我不是。但是汤圆的资本可能是年轻吧，就是汤圆从来不擦防晒。我年轻的时候也这样，每天洗完脸之后，或者是啥也不擦，或者是擦的话就拍一点水，是吧？一周能拍1-2次。一周拍1-2次，而且昨天坐火车，因为天可能有点热，昨天北京26、7度，他穿的有点多。然后上火车之后，他觉得有点热，安顿下来之后，他跟我说我要去个厕所，我以为他单纯去上厕所，实际他是上卫生间去洗了把脸。就洗把脸，我一直觉得这是男生才能干的事儿，就是随时随地热了就去找个水，然后就去洗一把脸，非常的神奇。汤圆，赞。啥也不抹，不喜欢抹，油乎乎的，难受。还觉得油不得劲儿。我跟他说，你的脸总是爱出油的原因是因为你不护肤，然后你的脸缺水，水油不平衡。如果补水补到位，是不会这么总爱出油的。他不相信，可能有科学道理吧，但是我就不听。哎，这哪儿？给你们看看这个酒店啊，是这个样子。因为它在山上，所以它下边都是用柱子撑起来。外形上看有点像集装箱。看这个花，如果是夏天就好了。看太阳贼足，但是夏天吧，可能又蚊虫过多。哎呀，好晒呀，好晒呀！一定要抹足防晒。这是我们的房间，昨天在这里办公。这就是早晨发现毛毛虫被偷吃了的杨老板，一个这样的大床房，然后里头有一个卫生间，然后还有一个这样的上下铺。你们可以猜一下我们3个是怎么睡的。这是汤女士正在洗头发帘。早饭吃的非常满意，现在又开始吃中饭了。我这个人特别的喜欢吃食堂，特别喜欢吃大锅饭。汤女士吃饭。今天已经是出差的第3天了，现在是早晨8点47。昨天太晚了，已经起不来吃早饭了。这个声音
我们现在在吃工作餐，就是对这些垃圾食品的赞叹声啊，那不绝于耳。边吃边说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，好吃的已经吃不了饭了。真香！啊，少爷，少爷我的可乐。少爷生活在自己2000公顷的大公寓里，每天早晨在200平方的床上起来，然后还得给老汤端茶递水。啊，来一口甜水，真的感觉身体的舒畅程度。看他们喝的甜水，看我喝的是啥？当当当当，9块钱买的高沫。大哥辛苦了，大哥慢点啊。现在是晚上10点33分，然后我们住在山里头，真的是山里头，山沟子里头。就是我们这个客栈离外界最起码要翻过一座山，一点不夸张吧？差不多。对，然后汤圆在这种情况下，愣是点了外卖。主要是搜着了，配送费才4块钱，大哥可能觉得这辈子没觉得赚4块钱这么艰难过。然后大哥走到半道之后，给汤圆打电话说我能加一下你微信吗？你给我一下具体位置，我现在翻过一座山，在山顶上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大哥都懵了，大哥来个，我都翻山越岭了，我能走到山脚底下。大哥的微信号叫志在必得，可能送完这次外卖，他就要改名字了，叫前方道路坎坷。估计人家问大哥你干嘛去了，送外卖还不回来？大哥说我应该是取了一趟经。看，就是为了要喝优乐美，就想喝一口热乎的奶茶。虽然知道这个点不应该喝，但是我累。外面下雨了，空气贼清新，就是有点焦腿。这是我们今天出差最后一天了，现在已经是下午2点了。我们大概晚上的时候回北京，刚刚又在屋里吃了一顿垃圾食品，泡上我的9块钱一袋的，那有1斤吧？那茶叶，泡上我9块钱1斤的茶叶，最后感受一下这大山的幽静。刚才主吃垃圾食品的，第2杯。兴隆出差终于结束了，口碑也足了。离家已经4日了，但是感觉出了有4个月。我又肿得像发面饼一样了。今天下雨了，格外的冷，非常的阴冷，要给我冻透了。看，1.7米都冻佝偻成1.5米了。一会儿驶入北京的列车就要把我们带回去。回家了，终于回家了。上次有一个视频说，为什么大表姐总在视频里抽眼睛？因为有一个是吗？对，也不是眼屎，可能是分泌物吧。眼睛和空气的爱情结晶。因为有一个是吗？眼睛和空气的爱情结晶。专家。我们这能剪出去视频吗？感觉够呛。谢谢大家。大表姐在繁忙的工作当中抽出一点时间来敷衍你们。如果你们觉得很水，那也不要骂我，对不起啦。叫我 vlog 之王好吗？求你了。